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给我们狗舍所有的狗都喂了2颗阿莫西林，早晨喂2颗，晚上再喂它们2颗。屋子里面每间屋子放了一盆板蓝根，有一些狗狗没咳嗽，我也把药喂了，就是预防它们咳嗽。喂了药就有抵抗力了。现在基本上都给它们放的板蓝根，不给它们放纯净水了，因为这是一次流感，我怕所有的狗都得了咳嗽。目前的话有43只狗，喂了3天的药了，今天喂了3天，有一部分好了。现在咳嗽严重的应该还有2-3只吧，实在是没办法往医院送，因为是大批量生病，送去医院我也无力承受。这段时间呢，就是给狗盖了个隔离区嘛，在大门口又盖了一间房子，那间房子今天也盖好了，明天晾一天，后天狗狗也就可以住到那个里面了，宝妹也就不用在洗手间住了，把它放到隔离区的房子。有很多人问我这样做值吗？我感觉很值。我每次进来，所有的狗往小徐身上趴的那一刻，真的很感动。我小徐省吃俭用，我可以吃差的，我也可以用差的，但是我在狗身上，我宁愿用好一点的。用好一点的话，对它们身体也好，给它们养得干干净净的，也会有喜欢它们的人把它们带回家。如果脏兮兮的话，别人过来领养，看到也不愿意收养。所以我们的狗狗，我宁愿自己脏一点、苦一点、累一点、吃的差一点，我都想给咱们狗狗养得好好的。有一句话叫做取之于狗，用之于狗，我感觉这一点我至少做到了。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咱们狗舍这边的狗，还有我新盖的那间房子。
还有几块了？4、5、6个。来福。那手就咱们踩这个就小了。背完了差不多。大家要给吃过来就行了，那个时候不可不。没挂上了，你把它发香了，我儿子。这边呢都换成了那个钢丝网，风吹进来还是挺凉快的。我拆了一半，留了一半。那个铁皮拆下来呢，我不会丢，准备给山坡那边先挡着。到冬天的话，再用铁皮挡在这个上面，因为冬天比较寒冷嘛。夏天用这个网，冬天用铁皮，两用的。现在咳嗽好了，差不多还有5、6只狗咳嗽比较严重。这是另外盖的一间隔离房。这间隔离房呢会有一个小的院子，就是专门放一些刚救回来的狗，还有一些生病的狗。今天也完工了。这个隔离房材料比较好一点，我窗户安了2个窗户，因为就是隔离生病的狗嘛，它们需要通风多，我就安了2个窗户。
到最后这个叶子的话还会往外面拦一下。这个地毯铺上挺好用的，狗不怎么喜欢拆，目前为止没有被拆了的，它们都睡在这个上面。这只大家伙还有点咳嗽，还有哈士奇有点咳嗽，其他的都精神的很，又是打架又是干嘛的。这是今天用完的材料。辛巴的话还比较严重，辛巴在我叔的屋子里面，每天我单独喂药。